拜。拜奶。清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llie。这一系列影片呢，将带大家到清迈看清迈设计周。我觉得这次的主题大家会蛮有兴趣的，因为是关于我们2020年所面对到因为疫情或污染而产生对人和世界的影响跟变化。艺术设计的发表重点环绕在主题 Stay Safe, Stay Alive 的延伸，让我们看一下今年泰国的艺术家会带给我们什么样的惊喜吧。我们到清迈了，大家好，我是 AD， 我叫杰克。然后我们这一次到清迈是为了要参加一个设计周，我觉得很兴奋。然后我们之后还会有行程是看流星雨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期待我们的影片哦。我们刚刚坐那个台 Smile Airline 到清迈，重点是他们刚刚给我们那个You want to show my child？ 通常他们会有机上餐嘛，但是他们这次没有允许我们在飞机上面吃，所以他们就让我们可以带着走这样子。กินไม่ได้。就这样，我们先拿行李吧。我们现在要坐车了，刚接触到清迈的空气，我觉得有一点点冷冷的。我刚刚查温度，现在是21度，然后清迈最低温到15度。好怀念哦！我觉得真的在清迈才有这种冷冷的天气。现在先上车。我们现在到了第一站，是要看那个 exhibition 光展，然后它是在一个 hotel 里面 ，OXOTEL， 名字非常难念。离机场还蛮近，大概开车大概5分钟就到了。一张票是180泰铢，有点小期待。แล้วก็Orbit。What's the concept for the design? The concept is from the local life and change to the city life. 这个灯光展呢，它是清迈的一个教授他的设计，然后他这设计我觉得还蛮酷的。他设计是从农村到城市，然后用光做连接，还蛮浅显易懂的。ตื่นเต้นมากเลยอ่ะ So later we can yes we can go. So infinity。ใช่是好像星座它有 sensor 可以跟这个 sensor 互动的，然后它这边还有那个勾改口快可以拍照。接下来是最后一间房间，带大家看一下。哦，我看到了。
还蛮可爱的。从别人的相机里面先看到一点点，它里面颜色有点粉红色、白色的那种感觉。这个房间呢，就是 represent 他们自己的雕塑。这个地方总共有6个房间，然后8个拍照景点。我觉得每个景点都非常漂亮，都是在泰国的艺术家一起联合策展，我觉得还蛮酷的。阿凡达那个房间，我觉得还蛮喜欢，就走进去有点像那个阿凡达森林的感觉，很像找到伊娃的感觉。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个点啊，可多那卡就主台听力淘宝外个米哦，看来下面看 OK ค่ะ好，我们现在到了1楼最后一个点，它好像在厕所里面哦，在厕所里面 Jack อยู่ที่นี่แล้วข้างในห้องน้ำมีอะไรไหมสวยมากเลยอ่ะนี่เราไง好，接下来下一站就是吃午餐，我好期待吃午餐哦。上是尼曼街、尼曼路，然后在我后面是我们之前有来住过，想要看之前影片的话，可以点上方资讯来。然后我们之前还在这边骑过脚踏车，在来鼻涕寮，现在是白天来，我觉得白天来更漂亮。我看我今天可以收集几张贴纸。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哦，เข้ากันเนาะ紫色跟黄色。说真的，宁曼路呢，它就像是在台湾的天母一样，所以它这个地方有很多咖啡厅啊，然后很多餐厅，大家都很喜欢来这边来坐着喝咖啡、喝下午茶这样子。เราสามารถเปลี่ยนเป็นหมูเป็นเนื้อได้ค่ะเสิร์ฟพร้อมเป็นไฟทำทอดเหมือนในรูปเลยส่วนตัวนี้จะเผ็ดนิดนึงค่ะมีซอสกะเพราอะไรอย่างเงี้ยค่ะ อันนี้คือ signature ใช่ไหมคะ ใช่ค่ะ มันม่วง แล้วตัวนี้จะมี อันนี้สวยมากอะสีนี้ อันนี้ของแจ็คอันนี้คืออะไรเมนูอะไรอะ What is this เมนู มันม่วงเลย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哎，他们这个刀子很豪气耶，怎么回事？这上面是那个 pickle，我这里面这个是他们 signature，就是汉堡，然后里面有培根，然后还有这个蛋，哦，很厉害。然后他们这个是马铃薯，哎，这个很厉害呀！อันนี้กินยังไงอะ ไม่รู้ 这个刀子插得很深哎。火头感，好好慢哎。哦，很厚哎。面包很好吃，crunchy มากเลยอ่ะ สี professional ดีกว่าไม่สวยแล้วอ่ะที่นี่คือสีม่วงขนมปังสีม่วงใช่ไหม Let's go finish food already Yes 很棒很饱我刚点的那道菜呢是 Rock in the Heaven， 它是真的很饱。下一个行程呢会去做好像是做 workshop， 然后路程大概30分钟。Go， bye。到了，我们现在来到 workshop， 要来做香水，这是我们第2站。然后这个地方我觉得还蛮不错，它的造型还蛮可爱，它有那个小白兔。
หุงได้ไหม可以ทำน้ำหอมไหม ไม่เคย 可以ใช้น้ำหอมไหม ไม่เคย เอาจริงเหรอทำไมหอม อาบน้ำ 进到 workshop 之后，我们接下来就要做香水了。制作香水的部分我会放在下一集。好嘞哦。刚喜欢柑的味道。同时在下一集会带给大家更多关于清迈设计周的艺术品，也会带大家去吃到更多在地清迈的美食。希望大家喜欢这支影片，想要知道我在清迈的动向，可以先追踪我的 IG Hello Ellie。若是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不要忘记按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你就不会错过任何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喽，拜拜。嗯